AHI 值的话是所有做睡眠监测一个很重要的指标。我做第一次前测，当时 AHI 值大约是89，也就是平均1分钟会发生2次，1分钟才60秒，我几乎有20秒没有呼吸，所以会越睡越累。会越睡越累。当时有意识到这件事严重性，所以我开始采取了这个治疗。那我自己帮自己治疗，大概过了半年，AHI 值降到42，虽然看起来还是严重，但我已经下降了一半，呼吸声跟打呼声已经小很多，而且睡眠品质已经非常显著的增加。以前那种异类啊、嗜睡啊，甚至是很容易喘的状况，已经完全解除。